你一定会问师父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答案，这就是你的业啊，对不对？我讲一个例子给你听啊，我上次有讲过，在系列课，我这次还讲。我在多年前长庚医院的时候教了很多学生，但是我还没有出国。然后呢，有一些国友呢是医生、护士跟药剂师、行政人员。有位女居士很年轻，30几岁吧。然后呢，她呢就不幸得了癌症。她很虔诚的，她单身，也每天持八关常常持八关斋戒做义工。然后呢，她得了癌症，得了癌症以后呢，当然她就会对佛法动摇啊，她开始念大悲神咒，南无阿弥陀佛。不念则已，一念呢，越念呢越糟糕。这时候有一个同学就跟我说，师父啊，他听过你讲经，对你有信心，你可以去看看他吗？我说好，我去看他。看了他以后，他家人也很疑惑啊，伤心在医院外面哭。然后呢，我就叫他出去一下，我就看着他说，怎么样，你怕死吗？他就跟我讲，师父我当然怕啊，对不对？我才30几岁，为什么我现在就要走呢？为什么观世音菩萨没有顾念我了？我说有啊，这是你过去的业啊，对不对？我说假如你现在是观世音菩萨，来各位颁奖，假如你看到一个观世音菩萨，看到一个众生来求你，对不对？观音菩萨我要长寿，你现在看到的只是今生，可是观世音菩萨有看过去、现在与未来啊。你说你信观世音菩萨，表示你现在并没有信心啊。听我开始，我说假如你现在看到一个众生，他的业尽了，来生可以投胎去极乐净土，或者来生他会转投胎做文武百官、王公贵族、护持佛法，或者他可以投胎，然后呢来生做出家的僧众。请问你是要让他继续活下去呢，还是先投胎？来，我问各位，你假如你是观世音菩萨，你要让他投胎好呢，还是继续长寿呢？受苦好？赞成要投胎的请举手啊！你们都是观世音菩萨的助手，你们都清楚的，没有错，一定的。我就跟他这样讲，你会觉得你为什么为什么，其实那是你的业已经尽，知道吗？你业尽的时候呢，观音菩萨觉得你现在走当然是你会舍不得，家人也都会问我，师父为什么学佛的人都短命啊？不一定，每个人的业力。所以在这种情况上，你要完全交给观世音菩萨。所以那时候我就给他开示什么呢，就做最好的准备跟最坏的打算。怎么说呢，你就交给观世音菩萨发愿，假如我的业可以忏除，那我就活下来继续学习佛法，弘扬佛法，利益众生。假如我的业已经尽了，那观音菩萨你就带我去极乐净土吧，将来我成愿在。我这样教完他以后，他突然心就很平静。合掌说：“师父，我真的谢谢你，真正谢谢你来看我。你这一段话对我生命很重要。”后来我出来以后，我就鼓励他们的家人要做最好的准备跟最坏的打算。然后呢，我就说我会诵经回向给你。然后我就回台北。我还没有想到，一个礼拜以后，莲友教主告诉我说，他很欢喜，坐着念佛就走了。这就是。过夜苦剪断。好，那我现在有个问题，假如今天晚上讲完经，阿弥陀佛说我今天就带你去极乐世界，你要跟着去的请举手。你确定吗？举好举好。有些人不太敢举手啊，手放着。哎呦，阿弥陀佛了，修淡这个了，我够孙的啊，我还有财产呢，对不对？我还有政府主户贷款呢，还没有还完呢，对不对？其实我们说了生死，了生死并不太容易啊，所以你常常要做最好的准备跟最坏的打算。那你会反问师父说，阿弥陀佛现在来 接你，你会去吗？我可能会跟他求让我把讲座讲完我才走。对，我也会走，剩下写一封遗嘱就可以走了，哪有放不下的呢？所以各位，你应该学立遗嘱。人无常来的时候，一刹那之间都会任何事情发生。你若没有立遗嘱，好，像举个例子，我这次来 JB 弘法之前，新加坡有个莲友，他突然断气了，他就没有立遗嘱。最后我在他耳朵说：“放下吧，
你的身体已经坏了，不可能再好了，往前走到极乐世界见阿弥陀佛。若你有心愿，请你托梦给你的孩子或我们，我们会满你的愿，因为梦是凡夫跟圣人沟通的桥梁，是生的人跟死的人沟通的桥梁。梦虽然虚妄，但是它是一个沟通的桥梁。最后他就流眼泪了。然后呢，过了一天，他的家人从台湾跟香港有两个女儿飞回来，看到他，他就断气了。而且他断气的时候，刚好我们在送普贤行愿品，一回上来他就断气了。所以人是真的很苦的，但是早苦晚苦我们都得了。但是佛教反对自杀，因为自杀你会更苦。所以当你受苦的时候，你应该因为苦而发大悲心。比方说你现在学佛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不幸的你生病就到了医院，到了医院呢，要你看到，哎呀，这个人啊断手，那个断腿，那个人插着管子，哎呀，这个好可怜，植物人，那个人呢已经没有亲人来看他。你想想自己，我还有这么多的佛友来照顾，哎呀，我很感恩。因为苦反而你就会在意愿当中发大悲愿心，所以苦反而是真善缘。第二个，佛法告诉你不要造恶业，对不对？所以要守五戒十善，对不对？为什么叫你不要造恶业？因为呢，都有因果的嘛。你现在造恶业很快乐，可是呢很苦的。不好意思啊，让我新加坡举例啦。我记得2003年我第一次来新加坡，那时候净土翻译请我弘法，我住在迪浪那个地区。他跟我说，师父这晚上很危险哦。我说为什么很危险？他说，师父你长得太庄严了，很危险。我说为什么危险？他说这是红灯区。那时候我记得呢，他来机场接我，然后呢右边这边是佛塔，这边就是蹦恰恰蹦恰恰蹦恰恰。我看到众生了，我真的吓了一跳。为什么呢？礼拜一到礼拜五就是造恶业啊，礼拜六呢来拜大悲忏，大悲忏拜完吃榴莲，吃完榴莲又进去了。你看，我在马路上，他开车载我，我印象非常的深，对不对？这一线轮回之隔，右边是净土啊，左边就是地狱啊。为什么众生控制不了自己的欲望跟烦恼啊？对不对？告诉你不要造恶业，要忏悔，可是没关系，反正没人看到，将来你就会哭。我再说一遍，讲重话，各位，你们大殿下面有韦陀跟伽蓝菩萨。释迦牟尼佛在世的时候，所有的文殊普贤观音地藏天龙八部都听过佛讲经。虽然佛灭度了2500年或2600年，地势天跟大梵天王他们的寿命都非常非常的长。昨天说过，地势天跟大梵天王他们的寿命都非常非常的长。他在佛讲经的时候，他都听过佛讲经，他有神通的，他看你这个佛弟子你做的如法跟不如法他知道，因为他听过佛讲经，他知道什么叫如理如法的佛弟子。可是现在我们的佛教徒呢，就是都是呢，大家都不太怕因果的。为什么？都是做给众生看，对不对？有时候为了世俗的利益，有时候为了道场，为了功德主，为了信徒，是不择手段的。这是很可怕的。为什么？你看起来是做得很热闹，可是天龙八部不会不知你。为什么？他有神通，他可以看到你这个人过去、现在跟未来。他甚至知道你这个佛弟子这样修啊，会不会去极乐世界啊？所以啊，我常常说，不要欺骗别人。你欺骗了世间的人，不是你欺骗不了天龙八部啊，欺骗不了佛菩萨，欺骗不了莲池海会佛菩萨，他通通都有神通，可以看到你过去、现在、未来。所以你听到这样的话，你可能会吓一跳。所以，当你善根升起的时候，要精进。但是你有恶念升起的时候，要真诚忏悔。就像一个妈妈，只要她会忏悔，你的孩子她都会原谅她。小孩子都会做错事，比如说举个例子，
小孩子在家里玩，妈妈拿小孩子哇玻璃打破了，妈咪妈咪 I'm sorry， 小孩子他跟你道歉，你还是会原谅他，对不对？有些爸爸妈妈可能脾气不好，就把他打了一顿啊，告诉他那个很危险，爸爸妈妈还是爱你的，看看你有没有被玻璃割伤啊。假如这个小朋友一次电铃、两次电铃、三次电铃以后，说下次呢，妈咪妈咪 I'm sorry， 你又来了，这小孩子你怎么会骗我？同样的，你对诸佛菩萨也是这样。后面五贤十大愿叫忏悔业障愿，忏悔业障愿要知道自己真正的错，不要再犯，佛菩萨还是会原谅你的。所以佛经四十二章经说，诸庄严当中惭愧庄严第一。我们都不是圣人，套句世俗话，在没有成佛跟证阿罗汉果跟初地欢喜地菩萨之前，我们大家都很丑陋的，谁都不要嘲笑谁，知道吗？所以但是呢，你肯忏悔，肯知道自己去改，刚开始你可能知道自己错了，可能下次又再犯，本来知道自己不要发脾气，下次呢你又发了脾气，但是你只要肯改，慢慢慢慢慢慢，你就会改变。假如你肯改变，诸佛菩萨就会合掌，哎呀，这个佛弟子很了不起，他是佛的圣弟子，他虽然不是圣人，可是他有慢慢慢慢改变，有一天他也会往生极乐净土。所以跟地世间的大梵天王看到你，他也会合掌。虽然你是凡夫，但是你有菩提心，你有无私奉献的心，所以佛教徒讲因果，你要常常提醒自己，不要做给别人看。举个例子，我上易经社的学生也有啊，师父来了哦，托你托得非常好，师父走了，哎，林友对不起啊 ，I'm busy 哈，这个问你了，那就走了。每个道场都有这样的心。也有啊，我前脚走的后脚，我前脚呢来新加坡弘法，第二天他就不见了。哦，师父要回来，第二天呢，前一天他就出现了。其实这些莲友是没有真正深信因果，你做不是给师父看，当然师父也会鼓励莲友，但是呢，你要知道，学佛不是做给别人看，学佛是面对自己的因果，所以不要欺骗别人。就算你可以表面欺骗很多人，做得很漂亮，最后你骗不了自己造的因果报应，了解吗？这是很重要很重要的。所以佛教徒，你要常常的想，我们啊忏悔业障愿，对不对？是真正啊知道自己错，不要造恶业啊。你造恶业是很苦的，比如说你杀生就得多病跟短命的果报，你偷盗就得到贫穷跟那所求不如愿的果报。所以其实在座各位应该要先从十善业道进去，就算你修净土，就算你修大乘佛法，其实你要从人天正开始写五戒十善。请你上网，我讲过十善业道经。接下来上根立志的就来听闻佛法，不要迷惑，你必须听很多很多的经论，学习止观跟般若，你才不会迷惑。不会迷惑的时候，你就会控制自己的念头。比如说现在动念，哎呀，我又报万念了，要忏悔。你自己知道，你不用做给别人看。为什么呢？阿罗汉有神通的，是可以看得到你的念头。那我问你，大悲观世音菩萨，他看不到你的念头吗？所以我常常看到很多老菩萨到庙里来，催催念啊，观音菩萨，观音菩萨，一念念半个小时。我觉得不用讲这么多，讲重点。观音菩萨对你的念头都知道的，但是你是真真假假呢？其实观音菩萨也知道，所以注意听，观音菩萨不会一下子满你的愿，因为你说一下子满你的愿了，你得来太容易啊，你不会珍惜。比如你求观世音菩萨，你肯定要求一个月、两个月、三个月以后，他才满你的愿。为什么？因为一个月、两个月、三个月，你才肯认真念经、诵经、念佛、拜忏，对不对？你若求三天就满你愿，第四天就去嘣恰恰、嘣恰恰、嘣恰恰了。得来太容易啊，你是呢，还不会感恩的。所以祸业苦，祸业苦，这三个呢都很重要。好，这是我要告诉你。
了解这个道理，才叫真正出了出离心。好，接下来再看下面菩提心，请你写，这是非常非常重要。我本来想在后面讲，可是我决定今天讲，请专心听这一段。这是所有的讲座你听的欢喜，我非常感恩。我全部都忘记了，没有关系，但要记得这两个。什么叫做菩提心？大乘佛法乃至于金刚乘的教法，就要发菩提心。我们常常会说发心、发心、发心，发什么？其实很多老菩萨，不要说老菩萨，有些连出家的法师学了一辈子的佛法都搞不清楚是什么菩提心。注意，它要有两个要素：一，我发愿度尽虚空遍法界十方三世一切的众生离苦得乐，这个叫做菩提心，这个很不容易啊。我再念一遍：尽虚空遍法界十方三世一切的众生啊，我都要离苦得乐。好，现在有个问题来，那其他的宗教有没有帮助离苦得乐呢？比方说啊，举个例子，在台湾啊，乃至马来西亚，我知道基督教、天主教都非常兴盛。我小时候的时候，其实我也上过教堂，牧师跟神父呢对我都很好。为什么？他们来的时候先建医院，建医院，因为人总是会生病，有意外。接下来用建医院救助。接下来第二个，他建什么？建学校，因为以前我们乡下有很多聪明的小孩，可是家里很苦，没有钱。他会发奖学金。那礼拜六礼拜天我也去教堂，那时候我是小孩子啊，那时候我还没有听到佛法，我20岁才听到佛法。小时候我住在乡下，其实我很喜欢教堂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觉得牧师跟神父他们心很好，教我们读书做人，当然了、还会发巧克力给我们嘛，对不对？小朋友总是很重要。你会发现呢，他呢可以奉献，为了上帝的爱可以奉献，所以他建学校、建医院，最后才建教堂。我想这个例子注意听，我不是说我们佛教徒要跟基督教、天主教比，而是说我们佛教徒要反省。我们佛教徒最会讲慈悲，可是有时候我们发现莲友跟莲友之间最不慈悲，这真的要忏悔。第二个，不然我反问你一下，马来西亚这么大，假如了啊，假如啊，这不是非常。假如呢，现在呢，要到怡保或太平或槟城去做柔佛学佛会的分院，谁要去啊？可能就没有要去了。啊，会长，对不起，我也嫁，我要照顾。哎呀，我先生工作在这里，搬迁不方便，我小孩还小。你看，我们佛教徒其实很会讲，都不太敢发愿。你看基督教、天主教，在梵蒂冈，牧师、神父受洗以后呢，全世界哪个地方他都去啊？南非也去啊，我们早期台湾啊，山地同胞 Aboriginal 最多的就是基督教跟天主教，反而是台湾20-30年呢佛法比较兴盛，可是早期哦都是基督教、天主教帮助他，对不对？教育他们，教他们怎么做人，对不对？教他们善上帝的爱，还有读圣经，所以你看他们做的比我们还多啊。那请问盖医院？佛教虽然出了一个慈济功德会，我们赞叹，但基督教、天主教、回教，每个地方都盖医院吗？你以为盖医院就是佛法吗？答案不是。应该《金刚经》说，若有菩提心，你盖医院的话，那医院是行菩萨道。所以在台湾慈济医院里面呢，尊重各个宗教，你要助念的也助念他，你是基督教、天主教呢，祷告室他也有。以前我们台湾是不可以的，后来慈济这么一做，全台湾的医院呢都有基督教、天主教的祷告室跟佛教的住院。那我反问呢，马来西亚各位莲友发心吗？当然我讲这一段话可能有些莲友不高兴，我说师父啊，你不知道这边是二等公民耶。其实我很了解，师父太了解，因为我来过马来西亚。但你有没有想过，为什么我们投胎到这里呢，而有这个果报呢？各位深呼吸，来，华人啊，就是不肯去当其他的人。我去过贾他的，你知道吗？华人暴动的时候，为什么他要抢华人？我问过当地人，
他说华人呢都是白手起家，没有错，他们来占领我们这块土地。华人很有钱，可是华人很自私。我前几天讲客家人就烂惨了，对，因为我们华人呢真的白手起家。华人民族呢，只要有华人的地方呢，大概全世界有两种呢生存最高最多的，一个就是蟑螂，一个就是华人。他是小家，我们叫大家。我们华人真的是白手起家，很苦干，日以继夜做。但是我们华人得到的时候，不太愿意跟别人分享。所以我在加拉大的时候没有文化，我见了几位中青会会长，他们都非常有钱，住的都是高级住宅。你知道吗？他电动门都是三层。我去过那个暴动的地方，他们呢杀华人的时候是杀小孩、强暴妇女，然后杀人，然后那个血呢在墙壁上，我的看到。你有没有想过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华人不愿意帮助其他人，所以我公开就跟他讲：你华人照顾华人的华人学校，我知道，我知道在马来西亚有很多人是自己出钱做华人学校，然后栽培自己的子孙，但是。假如你现在心量打开，照顾你的左邻右舍，照顾马来人、印度尼西亚人、印度人、外国人，假如我们佛教徒肯布施医药基金去救回教徒的人，他自己生病了，反而是佛教徒来救你，请问他感觉如何？你不用劝他改变信仰，不需要，你就帮助他。我告诉你，打抢的时候啊，他是你邻居，绝对会帮你顾家的，因为你曾经对他有恩过。在里面，南无大悲观世音啊，愿我速度一切众。各位，你的心量太小了。你们都认为你们修观音菩萨法，当然师父没有说你们不好，但是我觉得你们还不够好。所以我说一句话，不要生气。你们的门是开的，但心是关着。甚至人的门都是锁着的，为什么？对不对？当然我也知道 JB 这几年很危险。我第一次来 JB 的时候，我师父跟我讲，我的学生很关心我，师父你在路上要很小心哦，要打抢。我说会的，我会念观世音菩萨，因为我这么丑的和尚也没人要抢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我也没什么钱抢，我也没有什么用。你要抢的话，我给你念珠，对不对？所以问题是，当然我也知道在座有些莲友。师父你讲得很好，可是我就被打抢过。那我反问你，为什么人家没有被你抢？那是你过去的恶业，了解吗？为什么一排家里面有些人就会被偷，有些不会偷呢？你没有神偷，你没有看到你过去的恶业。当然我们要小心，我也知道华人会同一条街一起做栏杆、电动门、请保安，没有错。可是问题是，我们从来佛教徒都不肯伸开你的双手去救马来人、救印度人、尼西亚人、救印度人、救外国人。假如佛教徒愿意做一代、两代、三代，你做十年、二十年、三十年，我跟你讲，你就会感动马来人，他就会改政策的。假如马来西亚出了一个正言法师慈济功德会的话，你说国家不会愿意改吗？绝对会改的。问题各位不肯发大愿，当然你说发了大愿，师父人家欺负我们怎么办？念大悲观世音菩萨，我讲个故事给你听，是真的。六祖慧能大师就有神通。有一天，他坐在桌上，他跟徒弟讲：“来，准备十两银子放在桌上，下午会有人来。”他说：“师父是真的吗？我们寺庙今天没有活动。”他说：“你不用管，待会会有人来。”就到了下午呢，两三点呢，他睡完午觉起来以后，一样用功修行。突然间，街上就有强盗，莫名其妙，官兵捉强盗，就有两个呢，强盗呢就冲进来，冲到寺庙里面的，看到六祖慧能大师，他吓一跳。然后六祖跟他说：“放下屠刀吧，我过去欠你的钱，但没欠你的命。钱放在桌上，十两银子是我过去欠你的，你拿走吧。”然后呢，他被六祖这一吓了一跳以后。因为六祖有威德啊，他就会讲：“师父，我们没有要伤害你。”我说：“我知道你没有伤害你，但我过去欠你的钱该还你。今天姻缘到了，钱拿走了。”然后呢，他看到六祖慧能大师这么慈悲啊，他就放下屠刀，就啊，六祖跟他说：“冤冤相报何时了呢？你也有家人啊，
也有小孩呀，对不对？你每天做强盗，你虽然能够抢一点点东西，可是呢，你每天又生活在呢这种恐惧的心理，那你为什么不放下屠刀呢？立地成佛，六祖很慈悲的为他说法，这两个也有善根，然后呢就听六祖慧能的话，大师的话就把刀子给放下，就皈依他说：“师父，那我们拜你做师父，你教我佛法好吗？”他说：“好。”所以你看，六祖大师就是讲：“我欠你的钱没有欠你的命，假如你深信因果，你不会死就是不会死的。”所以以前孟尝老和尚说笑话：“子弹是会长眼睛的，真的。”战争的时候，炸弹掉下来，会死的人其实都有过去复杂的因缘果报，当然它不是单一因单一缘，对不对？不会死的就是不会死，所以我真的很希望讲，一切众生离苦得乐，这才叫做菩提心。马来西亚的莲蓉要发愿，你碰到困难，拜观世音菩萨。当然，刚开始做一定会有人欺负你，比方说你现在听完经。右边是马来人，左边是印度人。Hello, I'm nice to see you. 你拿水给他，我给他，他都会吓一跳。你怎么对我这么好啊？这个社会很奇怪，你对人家好，人家都会觉得你是诈骗集团的，了解吗？是，但是慢慢来，慢慢来，用真心对人家好，对不对？你慢慢真心会感动他。你左邻右舍，天下住这么大，你会在你隔壁做邻居，一定缘很深嘛。你不是发愿吗？众生无边誓愿度，各位，你那不叫发愿，叫做诵愿而已，嘴巴念一念而已，对不对？当然你去帮助别人会碰到困难，没关系，菩萨戒来提起下来，至少帮助人家三次，对不对？照顾人家，照顾人家左邻右舍，你关心他，有一天你碰到困难的时候，他会真正关心。所以第一个要发愿，让一切的众生离苦得乐，有菩提心，你建学校盖医院才是菩萨行。若没有菩提心，我反问你一句话， Mother Teresa 德蕾莎修女，她是英国人，她到印度一生奉献给上帝啊，对不对？她呢就贫穷的人，就孤独的人，就老人了，她一生呢过世的时候，印度的总理，全世界的文武百官都参加他的丧礼啊。他不是印度人，为什么他有这么大的爱，在印度最落后、最脏的地方，他要奉献他们的生命呢？各位，你们愿意吗？你去过印度的话，你知道马来西亚还比较干净的，是不是？你去了印度跟尼泊尔朝圣，你才知道东南亚的佛教徒多有福报，一碗面啊都很知足的。所以各位，我们要慢慢来。扩展你的心量，可是我要提醒你 ，Mother Teresa 德蕾莎修女虽然发愿离苦得乐，但她不会成佛，她会成为大梵天王，她会升到天上去，很做很了不起的天王，而且她功德力很大。为什么？请看下一条，你要度尽虚空遍法界的一切众生，成就无上的佛果，这就是佛教跟其他宗教不一样的地方。要这两条都具足，才叫做菩提心。这很不容易啊！要度所有的众生都成佛啊，要他教佛法啊，很难哎。我举一个例子 ，mafia， 假如一个黑道的首领站在你的面前，拿着枪对着你，你要教他佛法吗？我看大家可能先跑吧。我前几天不是问你吗？一个眼镜蛇在你面前，他也是众生啊，对不对？你可能呢不是眼镜蛇跑，是你先跑啊。所以修行不要讲太大的大话，它要一步一来训练。其实我们有菩提心的功德，对不对？所以你遇到了障碍，念大悲观世音菩萨，因为大悲观世音菩萨是无我的。你看看大悲观世音菩萨，一贯道道教徒、佛教徒、民间宗教徒，只要要在紧急苦难念一声南无大悲观世音菩萨，他就救你啊！他不会说：“哎，莲友，对不起，你还没三皈依哦，先皈依一下，明天我再来。”观音菩萨不会这样讲的，在那一刹那之间，千处祈求千处现。在台湾有很多得癌症的人念大悲神咒，21遍、49遍或108遍，喝大杯水啊，癌症救不了，
他念大悲咒全部都活下来啊。那为什么各位不相信？你虽然没有看到，但是要考验你对大悲观世音菩萨有没有信心。你先要问自己，有没有发这两个真正的菩提心，这两个都具足，你修的功德才会像广大如虚空。你很虔诚的念观世音菩萨，你乃至于念十声或108遍，观音菩萨就满你的愿，因为你有真正无私利他的大悲心。写下来，无私没有私心，利他不是为自己，利益别人的大悲心。举个例子，大家都看过千手千眼大悲观世音菩萨，我后面会给放图片给你看。我们每天呢都求观世音菩萨，观音菩萨求我儿子要发财，观音菩萨求我媳妇呢，哎，这个身体好，观音菩萨我们家哦真的经济不太好，因为中一次马票吧，我中一次马票哦，我会供养一半给佛堂的。哎呦，你还跟观音菩萨打商量吗？对啊，有些人的脸有发这样的愿，我听了真的是哈哈大笑。观音菩萨的福报比你大，他还要你中马票嘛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那我们都是伸手牌的，伸手牌就是每天都要伸手跟观音菩萨一样。那我反问你，当你真的在求观世音菩萨，旁边的佛友说：“哎呀，师姐啊，对不起啊，你不要帮一个忙。”他没空，没空，没空，没空。你不是说度众生吗？旁边的人让你帮忙，你一点都不帮忙，而且是你做得到的。你会发现，我们都是伸手牌的锅，其实我们应该呢做助手牌的。每一个人都做观世音菩萨的助手，所以一千只手，千手千眼代表什么？是所有各位的发心啊！我们每一个人都有佛性，假如每一个佛教徒都肯发心的话，它力量就会很大。你不要只靠师父，你看台湾佛教这么兴盛，50年来这么兴盛，是在家、出家、男众、女众、七众弟子同共发心啊！所以台湾真的是佛教大乘佛教的宝岛，对不对？新加坡也很兴盛，马来西亚的莲友要在家里，你们已经好，但还不够好，要在家里。尤其你是在这印度教、回教跟民间宗教的国家。好，什么叫发菩提心？注意听，请看。Welcome to Taiwan， 这是台湾阿里山。注意看哦，师父这次讲座用了很多图片，让你透过图片去理解很深奥的。看，我们台湾放假的时候呢，都喜欢到阿里山赏神木或看日出，大概2-3千公尺，全家人就很开心啊。而且一大早哦，就开始开车去，天亮4-5点，太阳还没有出来，小朋友就很兴奋啊，妈咪妈咪，我们要看日出。好，然后呢，你看天还没有亮，天快要亮的那一刹那，你看太阳光出来了，小朋友说太阳出来了，太阳出来了，对不对？爸爸妈妈就一直拍照，对不对？你看，其实太阳天天都出来，可是我们从来没有这么兴奋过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我们从早啊，从早忙到晚，忙到呢，就像黄脸婆一样，都忘了太阳跟日出跟日落是很美的。接下来看，太阳旭日东升那一刹那出来的时候，照亮了山河大地啊，划破了黑暗。接下来你再看，太阳在正升起的时候，也充满了希望跟光明。再看下面一张，很像普贤菩萨的云海。对不对？峨眉山，哎，云海也像这样，看万丈光芒啊！菩提心的功德就像这样，它会遍照整个虚空法界。然后呢，菩提心，太阳一直到正中午的时候就会下山，对不对？你看，人在黑暗的时候需要什么？光。假如我们现在大殿突然断电了，第一个工作人员都想找蜡烛、找手电筒。这譬喻我们在生命当中，黑暗生死的轮回大塔里面，轮回里面大海里面，我们要有佛法僧三宝智慧的光芒。你若没有光芒引导你，你是会迷失的。接下来再看夕阳西下，很美。想一想，你多久没有陪你的家人跟老公去看夕阳了？是不是？对不对？所以有些莲友啊，会很吃醋，为什么？莲友来这边学佛很好很好，对师父很好，对莲友很好，然后呢，对家人就不太好。
这表示你没有学到完整的佛法。在普贤十大愿第一愿礼敬诸佛愿，就是你要礼敬佛菩萨，你对师父恭敬，你对莲友恭敬，可是你老公非常吃醋啊，因为你对他最不恭敬。也有些莲友啊，年轻人也跟师父讲，师父我看不厌妈妈虔诚很学佛，每次听经哦都不煮晚餐给我吃了。哎呀，我听了很难过，我说对不起，师父教的不好，下次我会叮咛妈妈先把饭菜煮好。我们学佛常常学一半，我们对佛法很恭敬，可是你的家人也是未来佛啊。学华严经就要看一切的众生都是未来佛，对不对？虽然你的老公现在呢也是退退念，你的孩子呢他也不一定像你虔诚学佛法，可是他也有佛性啊。你为什么不对师父跟莲友的慈悲心转过来去对他呢？所以你佛法不及格，只有50分。再看下面，夕阳西下的时候多美，对不对？中国讲夕阳无限好，只是近黄昏。再来看太阳下山的时候，你看月亮、太阳反射的光芒，连水边的那个水鸟都会感受到它的温暖，对不对？再看，所以我要说的是说，什么叫做菩提心呢？菩提心就是当你发愿的时候，在《华严经》初发心功德品说，若有众生曾经合掌念众生无边誓愿度，烦恼无尽誓愿断，法门无量誓愿学，佛道无上誓愿成。你念三遍，你的功德力会震动3000大千世界，就像这张太阳。你的功德力真的发了菩提心受戒的时候，功德力遍满十方一切法界。但是现在有个问题来了，你出了佛堂就没有菩提心了，你头上就暗暗的啦。所以为什么你要修止观？为什么要学般若？为什么每一个礼拜要来佛堂共修？这就是要保持你的菩提心。再举现代化更简单，你看灯光，你看有不同的灯光，有些是桌上的台灯，有些是上面，假如呢有些是灯塔的台灯，有些是太阳，对不对？每个心中的能量不一样。最后一天我会征得大会统一，会跟大家点灯，点灯一盏，点两盏，两盏点所有的灯，这代表什么？就是扩大你的心量。其实你心中也有佛性，但是你就是无量劫的贪嗔痴烦恼很重，很固执，心量很小，所以今天轮回很苦啊，对不对？假如你能够扩展你的心量，第一个先要无我，第二个要无私，这个很难，但是你要慢慢学。举一个例子，现在老板给你钱，你就每天要上班工作，只是明天老板不给你钱，你会上班吗？其实有一半人都不会去上班，为什么？没有利益。老板都不给我钱了，我干嘛要去呢？可是你有没有想过，老板给你钱的时候，在老板最有钱的时候照顾过你的家，那现在老板经济不好啊，经济不景气，虽然发的薪水少一点，可是你有没有反过来报你老板的恩呢？我们佛教也讲要感恩啊，上报四重恩啊。各位知道对不对？第一个三宝恩，国家恩，父母恩，众生恩啊，对不对？我们人哦，常常你说不听闻佛法，其实我们人很容易忘恩负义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所以你嘴巴虽然这样念，可是你的行为没有去反省。我再讲的更白一点，我们人呢、啊、就像了10个手指头，我们人与人之间做了9桩事对人家很好，人家都不会感恩；1桩事做错，他咬紧牙关，牙痒痒的，恨死你，可以记20年跟30年。吵架的时候都没好报，对不对？30年前的账都可以翻起来，催催念，催催念，催催念，对不对？同样的，举个例子，我们10个手指啊，假如你现在上厕所不小心，最后一个拇指头沾到了大便，哎，就好臭很臭。可是你忘记还有9个手指头很干净啊。所以老实讲，我们反夫啊，不学佛法不修行啊，恶念是很多，因为你恶念很多。所以你病苦也很多，你的烦恼也很多，
所以你要忏悔，要发愿。我前几天讲，昨天讲，愿就像呢乌云前呢吹走那个乌云的风啊。你发大悲愿力，你现在虽然发做不到，比如说你说我众生无边誓愿度，的确你现在还做不到，但是你起码往这个方向去一样。对对，举个例子。再写下去 Q&A， 你问你这辈子从世俗地里面你帮助过多少人，你这辈子救过多少人，你想想想看，其实我们从小到大受过很多人的恩惠，我这辈子到底帮助过多少人呢？你先不要跟师父讲啊，众生是空的，我会打你一巴掌，因为你连佛法基本的都没有听懂。你问自己，你发了菩提心救过多少的众生。举个例子，一个家人，你煮饭给人家吃，你家人最多是十个人吧，煮饭你就利益十个人。一个公司老板董事长，对不对？你开银行，我知道你最多利益呢几百人，员工几百，很好啊。可是我现在看到有很多老板呢啊，这个心很狠啊，明明呢是下了班啊，现在听说呢五点到六点要下班，五点你的 last minute 就说待会就要开会，而且还不赚钱的。所以现在大家都很怕老板，为什么？不参加会议啊，会被炒鱿鱼的。老板呢，对不对？年底又不发红利给我，所以我的学生也有压力。师傅，师傅，我最近都没办法来上佛学课。为什么我老板常常开到八九点呢？没办法，这样的老板心可不好，压榨劳工啊。那来生呢，也会被人家压榨。所以一切都有因果的，只是你没有看到自己的过去、现在、未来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呢做一个人啊，要常常去想慈悲心，去体谅别人，去帮助别人。好，就算你现在当一个马来西亚的，你们叫总理还是国王？你们马来西亚首相是不是？马来西亚多少人？有几千万人吗？2000万。好，2000万啊，对于台湾来讲，我们在台湾也是2300万人。对，好，就算你当一个国家的总统，你最多帮的是2300万，其他国家的人呢，跟你呢，你也帮不了他，对不对？所以你一世一世修，你福报会越来越大。就算你当印度的转轮圣王，你也只是帮助印度人。你看，像美国的总统也只能帮美国人，对不对？英国的总理、首相当英国人，请问你这辈子救过多少人？所以啊，我公开的呼吁说。我们佛教徒啊，虽然我是佛教徒，但是我也公开，你知道全世界啊，联合国世界展望会，它是基督教、天主教办的，你知道吗？它一年救800万的儿童啊，我们佛教徒救了吗？很惭愧吧，对不对？你说菩提心，菩提心，要发心，发心，我们都是嘴巴讲讲的，真正做的时候呢，大家。可是你看，基督教、天主教，他们可以建世界联合国世界展望会啊！我上网查过，我们商业精神每个月也部分供养，因为我们没有那个缘呐、啊，对不对？现在全世界灾难有三个团体呢，被全世界联合国接收。第一个是基督教、天主教的，叫做五十字会；第二个叫救世军；第三个就是慈济功德会。我们佛教几百年来也出一个慈济功德会而已，其他佛教徒都在做什么呢？所以我们真的要好好反省。你读了普贤十大愿，你才知道说我们的心啊其实很小啊。所以我常常说，我们的门是开着，心是关着，你才知道为什么我们要修普贤行愿。好，接下来再看下面，请看啊，请看《大经》的兴起，请看第13页，13页第18行。所以出离心、菩提心我也讲完，空性见比较深，我留在后面再说。希望师父刚才讲的话，我是很真心的。若得罪了你，听得不高兴，请你也不要生气，你该回去好好想一想，师父为什么要这样讲。我自己的缘投身在马来西亚，你有这个善根作为人，可是我们生在这个比较不平等的国度里，你更应该发愿。好，请看下面二大经兴起，请看《大智度论》云：诸大乘经典都是文殊与阿难伽罗、
阿难乾隆又翻成为习海的在铁围山外二界之中所收集的，所以最后有大龙菩萨收在龙宫。龙宫有几个说法，第一个是龙住的宫殿，有人说龙宫是在南印度的大海，学者考之人呢有不同的说法。其实《大方广佛华严经》刚开始不在人间，是文殊菩萨跟阿难尊者呢结集在龙宫里，后来由大龙菩萨收集，然后呢等到龙树菩萨呢传到世间。啊，《大方广佛华严经》说，释迦牟尼佛成佛的时候，在定中先刚开始不说法，由大梵天王跟第四天请他为净虚空遍法界十方三世一切佛者啊，即为成数世界的四十一位法身大士，而用了21天37日，宣说一乘圆教的教法。所以佛刚开始讲，按照佛教史的发展，佛是先讲华严经，后来才讲阿含经。那现在我知道东南亚很多人也号要阿含，当然我自己也读阿含经，阿含经是佛的正法，但是在这当中就有一些争论。看，请看幻灯片，佛陀在南传佛教，佛是叫四圣谛，你看佛陀就是长这个样子。那是因为站在人的角度，人只看到古印度释迦牟尼佛就是一个古印度人，可是菩萨看到的佛就不是这样，这牵涉到每一个人自己的境界业力所显现不同。接下来你再看佛教，南传佛教教什么？有无量的教法，浓缩为戒定慧三学，要持戒修禅定，要诵巴利文经典。可是现在你去看泰国、斯里兰卡跟缅甸，也很多佛教跟民间宗教结合的。比方说你会看到泰国很多法师就会帮你呢除障，洒一洒水，对不对？然后帮你念念巴利文经典，念巴利文经典很好。可是呢，甚至我听说了，我不太清楚啊，泰国的法师还帮你占卜，那根本不是佛法。佛的戒律里面就讲不可以占卜，大乘的师父也不可以占卜，可是金刚乘的上师有占卜，这个复杂以后再说。所以佛陀教的时候是传统的戒定慧，可是佛法传到泰国、斯里兰卡的民间宗教的时候呢，也会跟当地的文化结合。举个例子，东南亚很多国家，印度尼西亚也是如此，在马来西亚也很多，很多人都怕下降头，对不对？我公开回答这个问题，那念什么？念大悲神咒，念21遍，降头就会破掉。大悲神咒你念了这个，那你就不会被下降，你念大悲观世音菩萨。当然降头要有因缘果，所以你不要轻易给你的生辰八字给别人。有时候降头呢，还有你的头发或你的衣服，你不要乱乱演。我讲个真实的例子，就讲我自己，我要出家的时候，我爸爸是一贯道，上次说过念传师，他很舍不得我出家。那当然他知道我生辰八字了，对不对？他就做一个稻草人啊，这样子啊，这样子做，这样子。后来是我妈妈告诉我，我要出家了，他就讲，叽里咕噜叽里咕噜要做什么咒，对不对？结果没有效，为什么？因为我念普门品啊，我念大悲神咒。普门品不是讲念彼观音力，寻声自为具。我爸爸厉害的。咒术也会啊，也会看相的、占卜的。结果呢，他对我哎没效。后来呢，我妈妈跟我讲，我说当然了，他的力量怎么会比过观世音菩萨跟地藏王菩萨的力量呢？所以在东南亚，如果你碰到降头的话，我建议拜观世音菩萨跟地藏王菩萨，因为这两个菩萨的悲心愿力是最广，你就一直念，他绝对降头是会被破除的。你不要去跟他斗，因为你斗不过他。知道吗？在东南亚有很多奇奇怪怪的咒术跟民间宗教，所以严格说，出家师父是不可以学咒术的。可是你现在看到泰国、斯里兰卡很多的法师都是来呀、啊、来呀、啊，我来帮你，我跟你很有缘，小心。刚刚还是讲的，甚至不要乱带南传佛教给你的佛牌，为什么？因为降头就放在佛牌里，这有因果的。这样的人将来是会落地狱的，你不要乱乱带人家来路不明的佛牌，佛牌里面就是降头，
做这些的人都会堕地狱的。所以我必须知道是你真话。对，假如你出门到东南亚去旅行，你觉得这个房间怪怪，没有关系，就拿一杯水，念大悲神咒，念七遍洒净，对不对？洒完了以后呢，你就可以睡觉，没问题。你不要去怕，做一个佛弟子要相信三宝。你口口声声不是要皈依佛、皈依法、皈依僧吗？这个时候就是考验你啊，对佛法僧有没有信心啊？就算里面有肮脏的东西或有幽冥界众生，那他也是众生嘛。你起慈悲心帮助他，他就不会伤害你，他就会离开嘛，对不对？啊，这是南传佛教，看大乘佛法。释迦牟尼佛讲经的时候啊，所有天龙八部啊，尤其讲华严经，佛是做千华莲泰的大宝莲花。文殊跟普贤看到释迦牟尼佛是广大无边的千华台沙卢舍那佛啊，那不是阿含经里面人所看到的。你看中国的雕像云冈石窟，接下来再看佛陀宣说无量的教法，对不对？有声闻尘，有菩萨尘而听闻佛法。你看旁边就有普贤菩萨，对不对？因为这是石窟的关系，有些已经剥落。以前听说有雕文殊跟普贤，佛为声闻众，为菩萨众而说法。接下来再看，佛已讲《大方广佛华严经》，十大弟子虽然是声闻尘，可是在华严会上说他都是来演戏的，他也听释迦牟尼佛讲《大方广佛华严经》。所以你在跟普贤行愿品最后一段的时候，有没有都有一段呢？解一切呢？这个在好，请看45页第七行，依教奉行，大智舍利佛，摩诃目犍连等而为上首。诸大声闻，一切也在反馈。那时候你就有个怀疑，哎，佛不是先讲华严经吗？才敢讲阿含经。可是这些舍利佛跟目犍连从哪里来呢？他还没遇到佛。其实舍利佛、目犍连在华严会上来讲，他是来演戏的。其实他是大菩萨成愿再来做佛陀的十大弟子，甚至有一半是实现外道的，他是来演戏的。在华严经的注解也是这样讲。不然你会读到为什么普贤行愿品最后也有声闻众呢？答案呢，它是华严海会来演戏的。好，接下来再看，你看，假如有机会，欢迎来台湾 ，Welcome to Taiwan 啊，台湾中台山中间有释迦牟尼佛，你看右边有石雕的，雕的阿难尊迦摄尊者，迦摄尊者代表禅宗。接下来你看阿难尊者。传说阿难尊者有30相，他跟佛长得一样庄严，因为太庄严了，所以才会遇到摩登伽女。楞严咒就是这样。那有哪2相他没有呢？第一，广长舌相，他不能遍覆3000大千世界；第二个，马鹰长相，他的泛恨还不够清净。其实阿难尊者都有佛的32相里面的30相。所以马胜比丘第一次呢看到阿难尊者的时候，他就非常高兴，哎呀，佛的弟子这么庄严，那佛就一定更庄严，所以他就跟佛出家了。所以相好庄严是为了度众生而用的，为众生说法，这就是阿难尊者。可是阿难尊者虽然多闻第一，可是在佛灭度以后，他才正果，正出果须陀洹。所以500阿罗汉结集的时候，那时候阿难尊者是很惭愧，他说虽然我能够记佛所有的讲经，可是我没有证悟。那迦摄尊者就骂他说，你看这么懈怠，你去忏悔吧。他是在佛里面石窟里忏悔，释迦如来释迦如来释迦如来，还是昼夜精进，昼夜精进了24小时不睡觉，因为太累了，勇猛精进。他想躺下来休息，那一刹那还没有碰到枕头的时候，正出果须陀洹。他证悟以后就跟阿难，我现在是圣人，你可以进来，我可以进来的吗？那迦摄尊者跟他说，既然已经证悟有神通，门没关，你就自己进来吧。他这样才接近经典。可见这个故事说明，听闻很多佛法当然很重要，可是修持的更重要。
羞耻，烦恼来了你还是做不了主的。接下来看东密，刚才讲南传，对不对？现在讲大传，到了东密，你看到释迦。